离开多伦多住的地方，虽然我们等一下还会回来，晚上去。今天天气也太好了吧？真的，热，穿2件裤子太热是不是？对，然后穿2件毛衣也太热，有点想脱外套。太快了吧！哎、我今天需要带伞吗？我是不是应该把伞放回去啊？哎、不要乱说话。好，蛮温暖的，我要试试看把外套脱。我觉得是因为我们上下身都穿2件，而且我今天还穿暖的发热衣，要不然你拿吗？谢谢。你需要跟他说我们离开了吗？虽然他应该听得到。早上待会可以传讯息跟他说一下，谢谢。可以，我觉得可以脱外套。没有，但我不想拿着。很温暖欸。你看昨天下雪的地方，现在都没有雪。对啊，这个天气变化也真的是。我们1周走过4季，谢谢老天爷。前后2天出大太阳，中间居然可以下大雪，真的是厉害。对，然后而且今天的温度是10度以上哦，就是很昨天是体感负10，对，体感10，这个温差20度，难怪我在这里会感冒。耶、热哦。地板都还是有点湿湿的，感觉是昨天的融雪。但融很快耶、嗯，所以他们这个排水其实应该要做得很好，不然超容易水灾的吧。没错。我们现在在这个是什么？说实在话，我们也可以不用走这一条，我们可以走这条来走过去。好啊，那我们走就比较好，这条可以不要过到。这里绕一点点路就好。这里一个那个一个。我想记录一下这里的街景，完全看起来不太一样，但是我们觉得这里很乱。然后我们是要去喝酒的路上，好好笑。喝酒的路上，没错，起床的第一个行程就是喝酒。没有，是先收行李check out。OK。然后，对我们很认真的在。很多工地耶，其实就感觉是一个开发区。是吗？因为这边在施工，然后刚刚那个转角也在施工，可是旁边还是很多那种旧的建高楼，好可怕。前面有一只狐狸，还有鹿哎，我是说那个雕像，雕像。哦，是，结果镜头都看不到，像前几天的CN Tower一样。对，太远了。要跟可爱的房子说再见。哦，这里有那个很复古，这一定是很乱的区。这边真的很多工地耶。可是你看对面那个房子，是不是美剧或电影才会出现那种楼梯在外面的？看警察在追逐。对对，是吧？是。所以感觉这里就是真的是比较乱的那种。就像某种都跟的区域，很像。哦，也是有可能啦。不太。但我觉得今天走在路上的人跟我们之前看到的有一点点不太一样，但一出来就有很多年轻人，可是就是你知道头发五颜六色，就是很活跃的那种青少年。对，我只能这么说。对，感觉是这样。好，这个是我们找的酿酒区，到底多喜欢喝啊！是以前在酿酒的地方吧？它是弄一个园区。其他里面，哎，这家也可以可以，我觉得都可以。对，然后我们再挑一间喜欢就好了。别发了呗。你觉得呢？那你可以吃东西。带回和午来上班。天气蛮好的。嗯。不错不错。
哇哦！这里也有满满的爱心锁哎。对呀，好多好多了。是谁在瀑布说这是韩国人的？小珍，拍给他看。要拍吗？啊？这个不要你拍给小珍就可以了。这我今天也可以上色，这个有那件最薄，最薄。但是就是那个前提的确是剪不穿。但是哦，那超短的哦，那只到我的胸下而已。是，很厉害吧？我其实最近衣服的调整都没有很多，只有稍微从就是穿 leggings 调到没那么长穿 leggings。看起来是。Go first. Thank you. 柠檬塔的味道。嗯。有啊，我觉得那是，哇，我想吃这个，积极想吃 marshmallows， 就是我每个都好想买来吃吃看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后面的是哪个？我口水开始一直流，我们可以坐下来吃东西。Cup of corn， hot chocolate， 白菜肉骨麻 ，serve as a shop market partner spiritual。狗杂。转一个漂亮的面，它的一面是你要转，它一面是白的，这样子可以吗？好。它的那3层是什么？我现在看不到了。Espresso, hot chocolate。还有一个什么 creamy， 你觉得如何？好喝，超级好喝。但是它只有一点点要珍贵的喝法。这个叫 featuring。featuring。突然它的汤匙超可爱，是歪歪的。让我想到豆豆香香。好 Q 哦！它是给你捞奶泡的吧？你可以斜斜的捞吗？可是为什么要捞奶泡？就是可以吃那个冰淇淋这样。但刚刚好。我随便说的。真的蛮像的。我不知道是不是。但是上面那一层奶泡真的很好喝因为它的3层的温度不一样。对，很好喝。跟阿巴卡多一样。阿巴卡多就是给你穷，然后你就是顶上去，但我不知道他会帮你顶好还是。好吧，刚刚好像应该要点不一样。没关系，我觉得这个很好喝。是一种体验。这是烧妈chocolate。76块没有很贵，因为台湾的咖啡厅也就是咖啡是差不多的。不过台湾的咖啡厅有这个品项，
我就会每次都点这个。然后更多咖啡，没什么巧克力味。就是你喝浅浅的含一下，它就会巧克力，但是如果你喝一口下去，就会是咖啡。越来越苦了，天哪！对啊，但是现在是不能吃苦的孩子。哇，它巧克力味很重诶，下面。可是我刚刚有嚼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哦，我觉得巧克力那一层好像比较厚。那我应该要喝巧克力。我现在整口都是巧克力。我好像在喝黑巧克力，就是黑巧克力的融化版。它不是热可可，它是巧克力融化。沉在下面。所以其实要搅一搅，才会把那个 espresso 融进滚去。掉。对，算了那个，等下一定要买它的巧克力来吃。是，这个就是我这个没有买自己，这我买给自己。而且我让他们买好巧克力，因为这个我买他们自己。是卖了各种特别的东西。哎呦，克莱尔，你看，会不会很惊吓？哎，那有小的哎。哦，可爱。我跟你讲，你没听过耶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。哎，放下 Wedding March 是什么？等一下，我先。哎，我这也是 Beatles 的 Lady。哦 Lady B 是那个吗？Wedding March。然后就是，哎，我刚刚怎么唱啊？Somewhere over the rainbow。那个蛮好听的。来听 Wedding March。啊，我刚刚还唱了什么？Lady B，然后 Hey Jude。Hey Jude。这么也婚礼进行曲吗？哎，那可以送新婚的人，笑死！我要看那个 La Vie en Rose。好，这样我也没唱很多啊，我只唱了1、2、3、4，对吗 ？Over the Rainbow 有唱吗？有啊。哦，你刚刚唱最多次。这 Come Together 当然唱。靠中间。这我一定不会，因为不是英文的。你说哪一个 ？Come Together, Here 我 Comes 刚 In。有查过嘛，好像还没。结果在我们现在好冲突。这也是 Beatles 的，现在好像很多都是他们的。蛮可爱的，很可爱。但不知道他在音乐盒里会是什么样的感觉。没有 feel。Panda 啊？粉红色的。哦，买它！对，要它吧？啊，好可爱哦！要它吧？
你放一个没有办法，是粉红豹，我靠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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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但是你也不知道它放出来是不是这个啦。那一定要有经典那一段吧？他怎么那么多那个？因为他在演给你看啊。好，那我要买2个，但是我都是要送人的。好了，就超级可爱。我刚才有什么没有查过 ？Imagine 是什么？不知道，我好想听 Singing in the Rain。我刚刚放过了。哦，是啊。但是我连完全没 feel， 我只会。就是一个很老歌的。淋雨一直在声音中间吧。很好听的。根本太温和了。不一定，它放出来是这么温和。应该多听几段。它的调性是这样。对。你要再听一次声音？不要。好，我刚刚说可爱的有什么？这个蛮可爱的。好。跟你好像你有查 Love Me Tender 吗？没有。好像 Let it be, let it be， 就是这个。快笑死！要帮我复习。啊，我也只会那。我还没查过了。好好笑。还蛮适合睡觉前听的。不是我爱的。真的很适合睡觉前。我不喜欢。这不是我喜欢的调性。好可爱。这个 Here Comes the Sun 跟 You Are My Sunshine， 我刚是查哪一首？应该是你查 Here Comes the Sun， 因为我唱 You Are My Sunshine。那你就猜这个。You Are My Sunshine, You Only Sunshine。啊。这个蛮可爱的，我蛮喜欢。这个我蛮喜欢的，是因为你唱的吗？哦，有新的。Yellow Submarine， 我喜欢这个。我们打开来看，不是那人刚放的吧？我喜欢这个。哎，我不是喜欢，快点唱给我听。我有点忘记，但我小时候都听这首歌，可以查一下。蛮喜欢这个的，确实。Excuse me, can we look in here, please? Submarine, yellow submarine. We all live in the yellow submarine, yellow submarine, yellow submarine. 看一下这个，看一下这一位，唱得很开心。好了，我受不了了。我帮你拿了。哎，我去。然后自己留着，然后怎么办？好难哦。怎么办？好，快来这个人的选择战。有一点难。怎么办？好难哦。你现在是什么样子在跳？So, but it's really cool because remember when we came down to Nova Scotia? 不喜欢。 You might not remember this, but 应该说它就2个路线，一个是比较属于老歌 Blaze 派 had 的， asked 一个 Keith 是 for 属于 this 这种。童谣对对对， Remember the lighthouse that he got? Yellow Submarine 其实应该也算老歌，但或者是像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， Anyways 然后粉红豹这种。 he had gone to Keith 我 and 觉得我应该 asked 是 for 这两个在 one, 跳。 and Keith told him no. So he said, okay, well, I'm just gonna go ask Nanny for it.
你可能因 So 为 I found 你可能因为我唱的很可 I 爱。 found this little lighthouse. I'm gonna put Okay. in his OK， shadow 那我 box. 再挑一个。那 He'll understand it when he sees it. 我觉得是小星星，就是看等一下，重点是你是想要送人，就是这个第三个是想要送人还是自己留着？我不知道。因为我觉得有点不一样。如果送人的话，小星星好像蛮适合的。但是因为我觉得比较像是粉红豹，我们不知道它会跑出什么，对比较难预测。对，但我还是决定送人粉红豹，因为我要留着。Yellow Submarine， 你很适合。我一定会跟你分享，因为我妈很喜欢，这算什么系列？反正就是也是就是西方的民歌，对。我不知道你知道那个 YMCA 吗？所以反正我妈很喜欢这个系列，然后我们小时候都会放那个录影带睡前，然后这些都是其中的，这她都会放给我们听，所以我小时候就是听那种入睡的，就是这个对我来说是童年的回忆。可以，这很好。好，我们决定好了。OK， 我们要带他们回家了。OK，Let's go。我们喝完回去还可以再喝一次，没有冲突。到底谁才是酒鬼？OK。哇，帮我把第三杯稍微调整。它其实没事，这第三杯，好。我要帮忙把外套抽起来。不要，现在不要动。这里可以吗？这个人在努力的把我们的酒端过来，是不是很疯？哇，看起来很赞哎！酒鬼的一天。不是吧？是有个人。它还有一个 band 可以演唱的舞台。对啊，你要坐这吗？还是你要想换位置？Cheers！ 1、2、3、4。先顺序是从这里开始。对，从这。这个是 Hazy Brown。我忘了。好，我觉得应该是。那我们要怎么干呢？我要拿一样干吗？不然你先喝一口，我们第二杯开始干。好，这样才可以有顺序性。这个是Hazy Brown。哦，很 light， 我喜欢。它是一个没有过滤过的版本，然后是有他们得奖的。它这个怎么说？它有很多风味，但是又都不冲突，也不抢，我蛮喜欢的。我也很喜欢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怎么办？我偷喝一口。没关系啊。这是什么 ？Burnet 吗？这个是对，这是 Burnet。拿过来。Cheers。这比较有那种黑皮的 feel， 就是又不那么黑，
Soft French Oak。哦，它是波本橡木桶，然后还有 Notes Chocolate Coffee。哦，哎，我很期待这个。对，感觉很这个就比较接近这种生啤会有的风味，然后也很标准的有这种坚果风气。应该说，如果要讲德国啤酒，我刚喝你那一杯的时候，我会觉得是这样子的味道，所以大家可以试试看。但居然最后一杯这个是什么？是那个Cherry 的那个。Harry Rock Man。这个就 IPA 啊 ，West Coast IPA。难怪它会放在最后一个，因为 IPA 的味道最重。对，他说了 ，perfect beer for a classic West Coast IPA lager with notes of honey, grapefruit, peach。所以其实这一杯应该是在更前面。没错，所以我的顺序是对的。很香。标准 IPA 味道，相比起来，我会比较喜欢 IPA， 这样说。还有一个，这是什么呢？它是那个你的福建 Heart， 它是有类似坚果，然后黑麦生啤的，深色的生，不是那种很新鲜的生。其实大部分德国啤酒会比较像这个味道。对。刚刚还有一个酸酸的味道是什么？酸酸的吗？也不是酸酸的，到底是？因为我现在不确定是因为。它是生啤，所以那个味道很重。算了。我不确定你讲的是什么，但是我不知道是不是波本桶的，因为波本有一个很明确、很强烈的风味，其实我没有很爱波本桶。我觉得有可能是它很重，波本桶很重，然后我喜欢波本威士忌，所以有可能是那个东西，因为坚果味我觉得会有这个感觉。其实前面的也有坚果，可是没有喝到那个味道，有可能是你说的那个。但我觉得这一杯第二杯就是那个 Burnett 是偏淡的，对，它比我想象的淡蛮多的。来喝喝看。你要在干嘛？我们好像酒鬼哦。我觉得，我觉得除了这个以外，其他三个我都蛮喜欢的。你是吗？想一下，这个也没有不喜欢，只是硬要比的话，我最喜欢第一杯跟第二杯，反而不是我的 moment。对，这个如果单喝一整杯的话是也 OK，但如果要比这样比的话，它就不会是首选。当然 IPA 大部分都不会是这么多人的首选。真的哦。你有感受到 IPA 的韵味后面跟 IPA 有一点点像吗？就是那个因为它比较层次比较多嘛。对，所以爱的就是一样的那个调性，这两杯一样的那个调性，那个就是爱的。我觉得感谢的点是，我觉得我挑选人的方式对，所以我才会有感觉到，我觉得适合我。需要 mute 吗？这段？不用不用，不需要。那你继续说，但我要先对镜头说，我们刚刚喝完了很多酒，两个醉鬼，然后我抱着满满的巧克力，不知道为什么要去酿酒去买巧克力，然后我们要那个走去吃 shake shake，没错，就是
其实很白痴的两我们现在要去Eaton Center，哎，前面有一个钟牌，那是你上次拍照那个吗？是吗？我不知道，但我觉得这边蛮适合拍照的，可能是有可能哦。我觉得蛮近的。所以如果吃完雪雪之后，我们要去逛加拿大股市，有个人怕我冷死，所以我决定去逛一下。Teníamos 是一个 pensado ir a un evento. 开始思念面食的故事。本来要吃 shake shake， 结果转头看到别人在吃面，我就好想吃面。而且这里有筷子哟，我在对我的相机诉说我的惊奇。那看起来蛮好吃的，我觉得牛肉蛮多的。对，然后我的很像那个杂烩的，对，它照片上那个其实是捞面，是什么？捞面。他说捞面比较脆，对啊，对啊。脆。那我想要拿这个干。好了，来吃一口看。筷子真的是一个很神奇的东西，可以在这里拿到筷子。不知道加拿大的炒面吃起来如何？啊？不知道这边的炒面吃起来如何？它下面有酱汁，感觉可以拌一拌再吃。好。好饿哦。而且它的虾居然是有尾巴的虾，蛮讶异的。哦，我的酱汁好像不太一样。如何？这碗面要300多。酱味好重。蒜味也很重。哦，对，是没错。虽然我也不知道现在视线好不好，但是呢，现在是8点，出门喝个酒，然后其实就没有然后了。